大火造成128个人死亡，当局宣布降半旗3天，警方已经逮捕11个人，展开调查。为了回安，空中巴士宣布 A320飞行机软体要修复，后航有15架飞行机受到影响，要改航班。西班牙2架野生的猪仔验到非洲猪这病毒，南韩嘛出现第6个病例，当局发布上严重的防疫等级。各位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1月29公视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丹妮。今仔日咱先赶紧来关心香港洪福湾大火，夺走128条性命，当局宣布降半旗3天。这场80年来上较严重的火灾，到今也有200多人失踪。目前警方已经逮捕11个人，展开调查。香港特首李家超29透早甲官员参加升旗典礼，了后降半旗，过3分钟默哀，哀悼伫大埔洪福湾大火当中的罹难者。全港18区的吊唁的所在也同步开启，互民众签署。一直有民众去在区献花致意，受到雨大火无情烧死的人，真侪人拢忍袂住流目屎。其中有一個冇咯，就係一個到由開始到而家都係失聯嘅。咁佢哋都去過影過嗰啲屍體嘅相片，但係都未揾到。洪福灣嘅搜救工作伫2月結束，香港災難受害鑑識小組伫19透早全副武裝進駐在區進行火場甲遺體鑑識工作。要進行3點3億港票徵收工程嘅洪福灣伫2日火災，總共8棟32層嘅關樓，有7棟陷入火海。大火燒40點鐘才拍火。初步調查顯示，導火點伫鳳翔閣雞樓站嘅圍房啊，因為門窗用開道嘅泡棉關粉互玻璃吹氣，加上圍房啊無組成的作用，就安尼火勢真緊，伫室內外向頂懸升起。根據而家我哋初步掌握到嘅資料咧，我哋相信最初起火嘅位置係宏昌閣低層外邊嘅嗰啲嘅圍網，其後咧係由於燃燒咗嗰啲發泡膠板，火勢迅速咧係向上蔓延，伸延到去多個嘅樓層。香港警方伫17日逮捕3名負責洪福灣維修工程公司的人員，包含2名董事甲1名工程顧問。廉政公署甲警方佫伫2月掠8名涉案的人員，包含工程顧問、批件分包商甲營造公司主管等，同時查扣大量的工程物件。檢府也經成立跨部門專案小組進行前期調查。公視新聞丁淑芬報道。飛行機製造商空中巴士宣布，全球6000架 A320系列的飛行機要做軟體修復，避免日頭表面輻射的活動去影響到飛安。不過嘛，造成全球的航班亂起。因為咱國虎航有15架飛行機受到影響，會調整飛行機組來運用。旅客白日單報道，同機場假日客滿真濟要出國的人，暗可能有部分航班會出現延誤，因為空中巴士之前發出緊急適航指令，全球6000架 A320系列客機要馬上進行軟體修復，造成全球航班大亂。日本、澳洲取消真濟航班，台灣也受影響。以台灣虎航為例，自到飛去台北的班機延誤2點鐘。前天收到通知這樣子，所以延誤多久？從2點多改到下午4點。那有說什麼原因嗎？目前沒有。A320好像早上8點有燒毀，然後我才知道。對，我是沒有感覺有影響啊，不過我會擔心飛機出事。民航局調查，咱國際航空有67架 A320、A321 航機，其中1/3無受影響。國內司機業者華航有19架 A321neo 航班無受影響，當然有18架 A321 200型，包含1架私人託管航班正常，政府13架 A321neo 航班正常。台灣虎航15架航機受影響，會調整航班。如果是有3分，這個肯定會影響，就看航空公司他們怎麼應變啊。因為如果說他們現在已經知道他們的班機必須要做這些維修調整的話，那可能就要即刻調度他的航班。經技師表示，空拍大動作要求前10架航機更新軟體加hạn期，因為時間緊張，可能服業者未好調度。民航局要求業者30早起8點適航指令先後進行完成檢修，也提醒組員若拄到飛機系統故障，要注意緊急應變的定數。記者綜合報道。西班牙人31年佮發生非洲豬隻疫情，有2隻野生的死豬仔去驗到非洲豬隻病毒，
那南韩嘛出现今年第6个病例，当局已经发布属严重的防疫等级。西班牙的地方公共媒体礼拜一头条报道，非洲猪瘟上新的疫情，2只死去的野猪啊，确诊非洲猪瘟。 Buenas tardes, señoras y señores. La peste porcina africana reaparece en nuestro país 31 años después de aquellos primeros focos. 野猪在巴塞隆纳郊区发现，国内防检署赶紧宣布，西班牙猪肉甲制品2月开始禁止输入，若是国外炸入来，相当罚8万块；快递迄运输入相当判7年。 西班牙每年输入台湾的猪肉在1-2万吨左右，是第2大猪肉进口国。在确诊了后，英国、中国这国家拢宣布禁止输入。防检署指出，对边境的检测发现，中国猪肉制品非洲猪瘟核酸阳性的比率依然是真高。 大概占所有阳性里面的大概8成到9成，都是中国大陆。显示出说，它虽然没有通报疫情，但是从这个监测来看，它应该是有一些疫情。 那西班牙韩联社2月报道，中青南岛出现头一例非洲猪瘟病例，也是南韩今年第6例。官方将全国防疫提升到上悬的严重等级。对着西班牙伫野猪验出病毒，学者指出，这是互全球的防疫界拢行一个信号，代表病毒已经伫这个环境活动，毋是单点的事件。 我们看到就是很担心，其实，在欧洲地区，你要防堵非洲猪瘟，其实是很辛苦的，因为它土地相连。如果一旦你的国家野猪有了，其实你要去阻绝它很困难。 李秀慧讲，台湾无亲像西班牙也是南韩，甲其他国家的土地有相接，野猪啊对别个国家炸病毒侵入的风险较低。不过，市民款海的台湾，上界烦恼的是民众炸入来、夹入来也是走私。伊自头至尾拢呼吁禁止用喷来饲猪，尽管中央已经提出分阶段禁止，不过伊认为即尾一点子无到头，一车无清洗，一个看场共用即个底物件用喷饲猪，就是条病毒的高速公路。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中油宣布油价稳定的机制，为12月份开始要来调整，估计一年会当减了100多亿，也就是讲以后民众加油起价可能会起愈济。有学者就指讲，中油会了钱是运作的模式，爱来解决。 92加满，油表从0开始。98加满，油表从0开始。 未来油价起幅度可能会扩大咯，影响国际油价甲国内报价稳定。中油公司公布油价双平均机制都要调整，赛车通勤族甲运将恐惊上受影响。就是影响到收入了，但是我又是油电的，所以我的油是更省的。跑多人才有差了，我没有跑很多了。我们油价本来就比国外便宜啊，对不对？ 照咱的即项油价双平均措施，其中2007年开始，阿过上价格原则，爱确保国内汽柴油税前计价评比日韩、香港、新加坡较悬。未来新制程度是咧比较前爱先排除在国家政府的油价补贴条件。另外，伫2018年做的9号无烟汽油做指标，零售的计价达到30块，砍斩了后，中油会照3阶段进行吸收，互油价慢慢起。新制调悬做32.5块。 汽收砍斩，拢向顶悬增加一个级别。中油表示，近8年期间，业绩汽收金额达到1091亿，负债比高达93%，爱调整平均上期值来补强经营韧性。过去2014年回来，若套用相当一年营收，应增加164亿。非预期的调变呢，对消费者来讲是不利的。这国营事业有没有努力？ 在控制好它的不必要的支出跟成本呢？首先，大家都知道，为了买天然气，拼命的出钱，再下来建造这个基础设施的时候，过度投资的这个现象等等之类的。学者认为，现在除了对消费者不利，也认为中油是国营事业本来就有稳定不价任务，至于了钱原因，毋若是买油，是需要解决体制的问题。另外，中油宣布天然气计价配合政府稳定不价政策，在这月电价向户未调整，工业向户平均调降1.51%，民生用户就算比进口成本较低，啊，不过同款被调整，由中油来吸收。记者综合报道。花莲八大安溪桥起大水冲断去，原地临时搭便道车闸起风台扫歹去，公路局阁做一条新的，今仔日中昼总算恢复通行。年终放炮了后，车将会使通过这个便道，要登去的大高线、马太安、魁地便道，搁再连接当地交通。
很高兴路通了，路通了哈。那个路不通对你们的影响是怎么样？很大，我们要去看病拿药都不方便。大高山马滩开桥，因为9月风台造成放山河又流出来，桥也被冲断去。公路桥发现公务单随即来抢修，完成开地临时变道。不过这个月初10，搁再因为风台大水河冲歹去，公务单搁再抢修。解决河床积悬也有水浸错漏的问题，将第2到完工，并且伫中昼12点恢复通行。不过为了安全，除了限速30公里以外，全连客车也无开放。就是又从头再开始全力日夜抢修。那终于在今天29号中午，那大概12点的时间，我们可以来提前抢通。公务单讲，即摆伫南北向变道，佫增设一座长24公尺的小跨度更便桥来加大，大水通过长面，并且依照现有水路设置3道暗坑的水道，并且降污这个暗坑附近的上下游河床，增加水道的深度，避免水阻挡起来。另外，伫风台期间，大水冲入去万永的明利村，水利署也赶紧要甲爆发贴管起来。目前整个临时堤防已经有构筑600公尺。把原来溢流的那一段全面加高5到10公尺，好，那而且有加这个顶块跟混凝土的一个保护工。这个下游的河段，目前跟河道的相差也不到1公尺。水利署讲，马太溪因为河道积沙真紧，又有真多，所以造成灾情。也来水利署也赶紧来建造临时的爆发，并且加悬5到10公尺。也来下游的爆发大到临时变道上游，也得咧加悬5公尺，预定伫1个月来完成。记者综合报道。9月份，华达安溪崩山湖崩花，水规个并落来，因过江河乡。发生灾情的12天内，有超过35万人去斗相共。有人斗乌涂，有人斗照顾受伤的人，甲大家心牵挽活来。下暉7点半，青春咱的梦要带大家做伙来看灾后，才会清零的力量。脚不见了。2025年9月23下晡，花莲八达岸溪崩山湖崩花，大水透南落高梅为山顶掉落来。地主公福市区甲边仔部落是损断甲真严重。根据环境部的估计，灾区的染土有超过10万栋。这场洪疗上未够的水灾，让真侪少年人甲民间团体为全台湾各地来到这，真紧就投入救灾行动。因为我之前是迄个莫拉克爸爸水灾时阵的迄个受灾户啦，当初嘛穿甲足辛苦的，所以咱足会使体谅讲遮的灾民是安怎的心情啊。面对灾后规个乱糟糟，当地青年的受灾户嘛发挥家己的专长，伊家己的餐厅正做临时的灶脚，提供灾民甲志工食食，让因有气力继续甲家园复原。我们那个村其实离佛祖街非常近，我其实没有食物可以吃。我没有水，那我们餐厅其实还很多食材，那是不是可以马上就用这些食材做些便当，然后发送给这些需要的人？原住民族阿密斯有传统年龄阶级的制度，平常时少年人就负责公共事务甲动员。这套制度正做灾后第一时间上紧启动的力量。当外部的救援还未到位，部落的少年人就随组自救会，到调度物资、医疗特殊，甲其他大大小小救灾的工作。我们知道，当这样子等级的灾难发生的时候，部落会成为孤岛，救灾一定是好几天后才会能够支援到部落这边的人。八达岸溪崩山湖做大水，车路断站，煞颠倒甲人的心牵绊活来。染土会当清，厝会当电起，不过这份愿意出手斗相共的勇气，才是这个土地重新出发的力量。记者吴田富、林建如花莲采访报道。国际消息来关心南亚的斯里兰卡，28受到热带气旋的侵袭，落超磅的大水雨，各地出现崩山甲造大水的灾情。目前至少造成123个人死亡，130个人失踪。另外，在印尼甲泰国等等的国家，因为水灾真严重，已经超过300个人死亡。目前当局要当咧抢救受灾的民众。斯里兰卡首都科伦坡的市区，四界拢咧淹水，民众按厝内嘅士大甲囡仔撩水行过，就条瓦气旋28向北侵袭斯里兰卡，
透强风、落大雨，雨原底雨季雨势更加剧烈。中部含东部地区24点钟内降雨量超过300毫米，部分地区甚至到512毫米。致使全国各地大规模淹水，也引发土石流加崩山。北部的阿鲁拉达布拉市有真侪厝是规栋拢淹去，民众爬到树顶等待救援。ඉතිහාසයේ සිද්ධ වෙන විශාලතම ස්වභාවික අනතුරකට අපි මුහුණ දෙමින් තිබෙනවා. කාලගුණ විද්‍යාඥයන්, වාරිමාර්ග විශේෂඥයන් සහ ජනතාව අපි කාගෙත් අත්දැකීම අනුව ගත්තට පස්සේ 一年阿侪省真侪厝雨落寡埋低调咧，当去的桥等待修复，民众也拍拼清掉门卡口的土埋。不过因为大水内底含真侪土沙，民众是一直咧骂。泰国防灾单位2日表示，连续几日天的大水后引发的大水影响南部12个府，冲击超过120万户家庭，加强360万名居民的生活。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继续来看咱台湾头一粒家己制作的摇尺画册——谢碧林画册。今仔日透早顺利升空，甲地面站连线成功，正式展开观测的任务。3, 2, 1, ignition, engines full power, and lift off. Go Falcon, go Transporter 15. 经过500延期运载，福卫8号头接卫星、谢碧林卫星，也过来自台湾的5粒日方卫星的 SpaceX 猎鹰9号 Transporter 15航班，将有伫台湾时间2到透早2点44分顺利升空。3国学研人士伫国家太空中心拢伫注意。中午开始就开始紧张了，真的，中午还是会紧张的，对，嗯，对，以前因为坐火箭很多 hot fire 飞是其实看很多了，是，不过这个真的自己的 baby 在上面的时候还是会紧张。火箭升空3分钟了后，整流道脱离，8分钟了后完成头一载火箭回收。3点38分，510公里轨道，日方卫星陆续入轨道。5点04分，谢碧林卫星脱离火箭，进入561公里的稳定轨道。已经就是确定部署出去了，紧张，因为这个其实火箭升空对我们光学是很娇贵的，它是一个很严苛的过程。谢碧林卫星顺利入轨道，以运行轨道5点34分，头一摆甲位伫挪威的海外地面站通联，初步确认卫星健康。通联的时间大概11分50几秒，它都有正常抓到资料，基本上看起来卫星蛮健康，一个很重要，确定是太阳能板已经要展开了，因为已经有看到太阳能板这个就是这个电流，这个电已经有电进来了。谢碧林卫星10点42分通过台湾上空，甲台南的地面站通联12分钟。太空中心讲，谢碧林卫星将依原处伫安全模式，希望所来这几年的轨道内底，切换到正常工作模式。预计1礼拜内开启形象仪这功能，7日启动光学受载，各项验证内部各元件甲功能，1个月内调好卫星运作状态。大约3个月了后，可望开始上传初上指令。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赖清德今仔日参加青年论坛，有学生甲问讲，中国敢会拍过来？伊讲无论因敢会动手，拢爱准备好势。因若顶一日伊提出1条2500亿军购的特别预算，若被两党邀请伊去立法院报告，赖清德讲只要条约有共识，都愿意去报告。赖清德总统就任了后，第2摆参加12所办的总统甲青年论坛，甲37间高中超过230位学生交流。伫现场问答的时阵，学生是小钱提问。想先参加哪一种国际组织？关于台湾安全的啦，我们应该要优先加入。第一个就是世界卫生组织，更清楚了解台湾海的实际风险与强化国防和维持和平之间的关系。那我们希望呢，两岸能够透过交流取代围堵对话取代对抗，然后呢，能够发展出两岸和平共荣这样的目标。另外，当主办单位对561个网络提问提出4个提问，头一个就是中国敢会拍来的。赖总统讲，这是身为总统上该关心的。都不是说2027年那一年他要动手，但不管他们有没有动手，我们都做好准备。
赖清德也讲到，国际社会讲，2027年中国要做好广大准备，临时2027年动手。这部分和部分的媒体甲民意代表误解，不过不管安怎，拢要做好准备。另外，伫论坛进前，赖总统更加亲身讲，国民党甲民众党邀请伊去立法院说明1.25条国防特别预算。如果朝野党团有共识，又符合宪政程序，我愿意到国会就国政方针以及国防特别预算向人民报告，并且争取国会的支持。伫听取学生对着媒体的识图做提案简报了后，赖清德也讲，这类少年人拢搭伫演算法这个恶魔发起的铁幕内底，控制自由论辩的能力。台湾面对这个歹处边，必须采取更加多作为。因若教育部所做也无够，学生建议的多元说法，请教育部参考一下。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林业署新竹分署29招考巡山员，除了爱晓骑拍速的奥拓摆，阁爱平20公斤重。第一时间内走1500公尺远，起薪是3万1，看表现上悬有甲4万6，这一届拢总有21个人报名。骑拍速的奥拓摆通过关卡，过程中就要设立袂当超过路线，佮袂当熄火。通过第一关考试后，佮要派20公斤，伫时间内走完1500公尺。来报考的人讲，因为对大自然有兴趣，再来参加考试。我因为有在爬百岳嘛，然后觉得这个自然环境是要透过保护嘛，保护森林。其实除了我觉得比较重要是要透过宣导啦，还有平常的巡护啦。因为对比较喜欢深山，就是都住在山上，所以对深山比较有那种情感。就是想要保护森林。负重20公斤这个跑步对你来说嘞？这个哦，这就加油，真的就加油，真的蛮重的。林业署新竹分署今年第2摆举行巡山员考试，拢总有21个人报名，16个人来考，按算录取4个人。考他会不会骑打挡车？因为我们大部分的工作都在山林里面。然后第二部分就是负重跑步。然后负重跑步，男生在12分钟以内，女生在13分钟30秒以内。录取率都会达到20几%啦。可是这些有来报考的都是对山林非常有兴趣的，然后也对于工作非常有热忱的。巡山员除了爱负责保护森林资源、野生动物调查等等，该防止偷错查以及滥垦的行为。虽然是旁公家的饭碗，不过工课项目是800款，对保护自然生态来讲是不只要重要的工课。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来看第16届冬季大游行，拜六下晡伫咧高雄举行，这一届有万多人来参加。今年的主题是象征明年的选举，呼吁候选人重视性别优先、甲性别平权。打扮做古装变装红袖顶高悬红毛蝶，直到下晡这场高雄冬季大游行录影看到。讲求就是平等嘛，不管是男女平等也好，性别平等也好，就是讲求世界一个平等和平这样而已。让更多人知道我们有就是权益，我们都喜欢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权利。今年1摆高雄冬季大游行已经第16届，今年第1摆到凤山区举办。官方统计参加游行人数超过1万人，也未少外国朋友来参加。今年主题聚焦伫明年地方选举，希望想要参选政治人物，听无关反族群的心声，和性别平权的声音会被重视。包括建立性别友善校园啊，然后性别友善职场啊，以及性别友善的医疗环境，还有性别友善观光，跟建立性别友善厕所，以及我们希望能够弭平性别资源的城乡差距。主办单位表示，台湾加入亚洲第2同婚合法国家了后，也有真侪爱努力的空间。2016年地方选举是要让政策推动者了解每一个族群的需求，也鼓励支持者斗阵为争取性别平权，投关键的一票。记者综合报道。明仔天气啥款？来看各地预报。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8度。中部地区上低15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8度。南部地区上低17度，
上悬27度。咱来看外岛地区，15度至23度。还有这3天的气象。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稍等下请继续收看青春的内幕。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